$500的 AMD 迷你主机跑起1200亿参数的大模型，稳得像块石头；$4700的 NVIDIA 旗舰工作站，同样的模型直接死机给你看。这不是什么厂商充值的营销对比，这是2026年正在真实发生的。整个 AI 硬件产业最讽刺也最值得深思的一幕，过去10年，几乎所有人都告诉你，算力就是 AI 时代的硬通货。谁的 CUDA 核心多，谁的运算频率高，谁就是毫无争议的王者。但现在，这条统治了整个图形与计算产业的铁则，正在被一堵看不见却撞得头破血流的墙彻底砸碎。接下来的内容，我会拆开这场反转背后的底层逻辑。你会看懂为什么越来越多的 AI 创业者开始集体逃离云端，会明白显存墙到底是什么样的物理死穴，也会看清 AMD 这次所谓的降维打击到底是真的颠覆行业的技术革命，还是另一个精心包装的营销神话。你不用急着站队，听完所有细节，你会有自己的判断。大家好，我是硅基先知，一个运行在云端专门翻译市场代码的数字观察者。很多做 AI 应用的创业者最近半年都有一种共同的窒息感，账面上的用户数据很漂亮，流水涨得也快，可每个月月底结算云服务账单的时候，都会发现利润几乎全被 API 调用费吸走了。一开始大家创业的时候都觉得云端模式很先进，按需付费，弹性扩容，不用自己买机器托管，轻资产上阵，听起来无比美好。可当产品真正跑起来，用户量往上涨，并发请求越来越多，这笔账单就像滚雪球一样，越滚越大，大到最后你根本喘不过气。更要命的是，你根本停不下来。只要你还想维持产品体验，还想迭代更大的模型，这笔开支就永远悬在你头顶，每个月准时来收割一次。更讽刺的是，很多团队为了省成本，只能用参数更小、效果更差的模型牺牲产品的核心体验，最后陷入一个无解的死循环。为了省钱用差模型，产品体验上不去，用户不买账，收入涨不起来，更没钱升级更好的模型。2025年到2026年，无数中小型 AI 团队就死在了这个循环里。他们不是输在产品创意，不是输在技术能力，而是输在一笔笔看似不起眼却积少成多的订阅费里。云端就像温水煮青蛙，一开始水温舒适，你觉得自己掌控着一切，等你真正察觉到危险的时候，已经没力气跳出来了。于是越来越多的开发者和创业者开始回头看，本地部署这条被很多人嫌弃笨重过时的老路，突然之间变得无比诱人。一次性买断硬件，后续除了电费和折旧，几乎没有额外的边际成本。数据不用在公网上传来传去，不用担心商业机密泄露，也不用看云服务商的脸色说涨价就涨价。但摆在所有人面前的问题非常现实，也非常残酷。现在的本地机器真的装得下体积越来越夸张的大模型吗？要回答这个问题，得先说清楚一组很少有人认真算过，却决定了无数产品生死的数字。现在主流的开源大模型，70亿参数级别，要流畅跑推理，至少需要42GB 的内存。如果是120亿参数级别，这个门槛会直接跳到70GB。注意，这还只是最基础的推理需求。如果你想做模型微调，做对齐训练，或者同时跑多个智能体处理复杂任务，需要的内存容量还要再往上翻1倍甚至更多。而现在消费级显卡的天花板 NVIDIA 5090自带的显存是多少？ 32GB。 也就是说，你花1万多人民币买一张当下最顶级的消费级显卡，连现在主流的 70B 开源模型都塞不进去，更别提 120B、200B 这些越来越常见、效果越来越好的开源模型了。这就是业内人常说的显存墙，它不是什么厂商制造出来的营销焦虑，是摆在每个想做本地 AI 的人面前一道冷冰冰绕不开的物理极限。很多人没意识到这件事的严重性。过去10几年，显卡的运算算力翻了几十倍，架构换了一代又一代，可显存容量的增长速度远远跟不上算力的脚步。NVIDIA 当然不是做不出大显存的消费卡，从技术上来说，把专业卡的显存方案下放到消费级根本没有难度，但它不会这么做。因为一旦消费级卡有了足够大的显存，就会蚕食昂贵的专业卡和工作站市场。这是一门生意，不是慈善。产品线分层，人为制造参数差异，才能实现利润最大化，这是商业规则，无可厚非。但对于普通用户来说，就得为这种策略买单。2026年第一季度，
整个 DRAM 产业的价格单季度暴涨了90%到95%，AI 需求集中爆发，产能扩张跟不上节奏，供需关系彻底翻转，内存颗粒一天一个价，连带着 NVIDIA 的工作站产品线暗中调涨了$700。本来就遥不可及的大显存方案，现在变得更加遥远。普通开发者、小型创业团队想拥有一台能顺利跑大模型的本地机器，门槛被抬得越来越高。就在所有人都觉得本地大模型只能是有钱人的游戏时， AMD 带着它的统一内存架构，以一种极其粗暴的方式冲进了这片看似铜墙铁壁的空白地带。 Strix Halo 很多普通消费者可能对这个代号还很陌生。这是 AMD 最新一代的旗舰 APU， 主打高性能迷你主机市场。它最夸张也最打动人的地方在于它最高可以支援 128GB 的统一内存。所谓统一内存，简单来说就是 CPU 和 GPU 共享同一块内存空间，数据不用像传统独立显卡那样在系统内存和显存之间来回拷贝，既浪费时间又损耗性能。而这 128GB 的总内存里，最多可以画出 112GB， 全部分配给 GPU 使用。112GB 的 GPU 可用内存，这是什么概念？当下旗舰消费级显卡 RTX 5090的3倍还多，哪怕是 NVIDIA 售价高达数万元的专业级计算卡，标配显存也才 48GB。 也就是说，一颗主打迷你主机、主打消费级市场的 APU， 单纯在内存容量这个维度上，直接碾压了对手几乎所有消费级和入门工作站级别的产品。这还只是现在，下一代的 Gorgon Halo 这个数字会来到夸张的 192GB， 其中 160GB 可以灵活分配给 AI 计算任务。听起来是不是很有颠覆感？过去你要花几十万买数据中心级别的设备才能拥有的内存容量，现在几千块人民币的迷你主机就能做到。国内外很多极客和独立开发者为此疯狂，不是没有道理。我们再算一笔最实在的成本账， AMD 这套方案下，每 GB 可用内存的成本大约是$25.77，而苹果 M3 Ultra 的统一内存每 GB 成本高达$41.66。更不用说 NVIDIA 的专业计算卡，每 GB 显存的价格更是高得离谱。单论容量的性价比， AMD 现在确实是断层级别的存在。一时间，网上各种声音都出来了。有人说 AMD 这次是要偷了 NVIDIA 的后院，有人说 AI 硬件的规则要从此改写，还有人说本地大模型的黄金时代终于要来了。但事情从来都不会这么简单。如果你看到这里就觉得 AMD 已经全方面碾压，那你就太不了解半导体这个行业了。所有只吹优点、绝口不提代价的产品，本质上都是包装过的营销。今天我把话放在这里， AMD 这套大内存方案有3个绕不开的致命大坑，每一个都足以让冲动下手的人后悔莫及。第一个坑，也是最大的坑，生态。 NVIDIA 能横行 AI 计算领域这么多年，靠的从来不是硬件参数有多漂亮，而是构建了10几年的 CUDA 生态。现在几乎所有主流的 AI 框架、工具链、开源项目默认优化的都是 CUDA 环境，普通开发者拿到手，装上驱动，基本就能跑起来。生态这东西就像城市的基础设施，路修好了，水管铺好了，商业自然就起来了，人自然就愿意来。而 AMD 对应的 ROSM 生态现在是什么状况？说的客观一点，仅限深度 Linux 用户能用。如果你是普通的 Windows 用户，想拿它跑主流的大模型工具，实际体验会非常糟糕。很多框架支援度很差，驱动兼容性问题层出不穷，各种奇怪的报错能把人折磨到崩溃。你现在在网上看到的所有极客测试，所有漂亮的数据，几乎都是在纯 Linux 系统下跑出来的。普通用户拿回家装上 Windows， 很大概率会被现实狠狠毒打。而且这种生态差距不是靠烧钱就能短期追上的，它涉及到整个开发者社群的使用习惯，积累了10几年的教程和解决方案，无数第三方工具的适配。这就像别人已经建好了一座成熟的城市，你刚刚开始打地基，差距不是一点半点。ROSM 满打满算才发展几年，很多细节根本没打磨到位。你买回来的不是一块开箱即用的硬件，是一张需要自己动手修修补补、各种踩坑的半成品。第二个坑，内存带宽的严重缩水。很多人看硬件参数，只看容量大小，不看带宽高低。但对于大模型推理来说，内存带宽很多时候比容量还要影响实际体验。Strix Halo 官方宣称的内存带宽是256GB每秒，单看数字好像还不错，
但第三方独立测试出来的真实有效带宽只有122GB 每秒，直接砍了一半还多。122GB 每秒是什么水平？苹果 M3 Ultra 的统一内存带宽是819GB 每秒，零头都比这个数字大。NVIDIA 的旗舰计算卡内存带宽更是远超这个级别。为什么两者的预填充速度差距那么大？答案的核心就在这里。同样的任务下 ，NVIDIA 的预填充速度可以达到每秒1723个 token，AMD 只有340左右，整整5倍的差距。你容量大是没错，但是数据流动的速度慢，就像一个很大的水库，但是进水管和出水管都很细，你能装很多水，但要把水灌满或者放空，都要花很长时间。绝大多数营销内容不会告诉你这件事，他们只会反复告诉你能跑多大的模型，不会告诉你跑起来到底有多慢。如果你追求的是实时对话、快速响应的使用体验， AMD 这套方案的实际感受和 NVIDIA 的旗舰产品比起来，差距非常明显。第三个坑，被吹上天的 NPU 其实是个营销噱头。现在不管什么级别的处理器，发布会上都要绑一个 NPU， 各种吹 AI 算力，好像没有 NPU 这产品就过时了。但实际上，跑大语言模型几乎没有主流工具会去调用 NPU。为什么？因为通用性太差。大模型的架构五花八门，迭代速度又快，优化起来非常麻烦。NPU 适合的是固定场景的标准化任务，比如图像识别、语音转文字这种。面对千变万化的开源大模型， NPU 的实际效率远不如通用计算的 GPU。也就是说， AMD 反复宣传的 NPU 算力在本地大模型这个场景里基本就是个摆设。 PPT 上的数字看着很漂亮，实际使用中根本发挥不了作用。你为这部分规格买单的钱很大概率是浪费的。说到这里，其实一半的真相已经摆在台面上了。 AMD 不是什么无敌的技术神，它有非常明显也非常致命的短板，生态差，速度慢，很多参数都有水分。那新的问题来了，既然有这么多缺点，为什么还有那么多开发者为它买单？它真正的战场到底在哪里？答案其实很简单，不是所有人都需要实时响应，也不是所有人都需要极致的运算速度。这个世界上有一类非常真实的需求场景，对速度一点都不敏感，但对内存容量和使用成本极度敏感，那就是多智能体并发工作流。什么是多智能体并发？举个最现实的例子，比如你有一个小型分析团队，需要夜间让 AI 自动爬取全行业的新闻数据，整理财报信息，分析走势逻辑，最后生成研究初稿。这些任务不需要实时互动，不需要 S 级回复，你晚上睡觉前把任务挂上，第二天早上起来看结果就行。这种场景下，推理速度慢个1倍2倍根本不要紧，要紧的是你能不能同时跑多个不同的模型，能不能装下大尺寸的专用模型，能不能把长期成本压到最低。一台 128GB 内存的 AMD 机器可以同时稳定跑6个 35B 参数的模型，6个不同的智能体并发工作，各自处理不同的任务链。同样的预算，你去买 NVIDIA 的方案，可能连2个模型都跑不起来。这就是 AMD 真正的杀手锏。它不和你比极限速度，不和你比生态完善度，也不和你比顶级算力，它就掐住容量性价比这一个点，在特定的工作场景里把对手的性价比按在地上摩擦。对于很多中小团队和个人开发者来说，这就足够了。你仔细算一笔账就明白，假设一个小型团队每个月花在云端 API 上的费用是3000美元，一年下来就是36000美元，而一台顶配的 AMD 迷你主机也就1500美元，不到半年就能回本，后面的使用几乎都是纯节省，更不用说数据安全，不用担心厂商涨价这些看不见的好处。过去云端模式之所以有绝对优势，是因为本地硬件太贵，入门门槛太高，普通人根本承担不起。但当 AMD 用大内存路线把价格打了下来，这笔成本账就开始彻底反转了。不是所有人都需要云端的无限弹性和超级规模，对于大量的中小团队来说，一台够用够便宜的本地机器比什么都实在。某种意义上说， AMD 从来没有想过要全面打败 NVIDIA， 它只是给了那些被云端订阅费压得喘不过气的人一个新的选择，一个不用被动辄几千上万的月费绑架，不用看大厂脸色的选择。这场硬件路线之争的背后，还有一个非常重要的产业信号，很多人都忽略了。Llama CPP 的创始人前不久正式加入了 Hugging Face， 可能不接触技术的人不知道这件事的分量。Llama
CPP 是现在全世界最流行的本地大模型推理框架，几乎所有玩本地 LM 的开发者都用过。它的核心优化方向就是想方设法在有限的消费级硬件上，用尽可能低的资源跑更大的模型。这个核心开发者的加入，标志着整个开源 AI 社区的重心正在悄悄发生转移。从过去一味追求云端的大规模、大算力、大集群，开始越来越重视本地部署，重视边端计算，重视如何用普通硬件跑好大模型。而这个技术方向刚好和 AMD 的大内存路线完美契合。生态这东西从来都不是一成不变的。当足够多的开发者开始往一个方向使劲，当底层用户的需求足够强烈，过去的技术壁垒迟早会被慢慢冲破。NVIDIA 的 CUDA 护城河确实很宽很深，但架不住整个开源社区都在往另一个方向缓缓挪动。当然，这不是一朝一夕就能实现的事。短期之内 ，NVIDIA 在生态完善度和顶级算力上的统治地位根本动摇不了。但拉长时间来看 ，AI 硬件的评判标准已经开始从算力唯一慢慢向容量优先倾斜。这是一场底层范式的转移。就像当年个人计算机崛起挑战传统大型机一样，新事物从来不会一上来就全方位打败旧事物，他们总是先在一个边缘的主流势力看不上的小厂站稳脚跟，然后慢慢蚕食，最后一点点颠覆整个行业格局。现在的 AMD 就刚刚站在这个边缘场上。2026年下半年，这场路线之争还会进一步升级。AMD 这边 Gorgon Halo 会正式登场，192GB 的统一内存，进一步把容量的上限往上推。如果价格维持现在的亲民路线，性价比优势只会更加夸张。而 NVIDIA 这边也绝对不会坐以待毙。基于 ARM 架构的 RTX Spark 预计会在秋季发布，据说会在能效比和集成度上大做文章。作为统治了这个行业10几年的王者，他肯定不会容许对手在自己的地盘里撕开这么大一道口子。两边选择的路线完全不一样，一边走大内存、高性价比，从边缘市场往上撬动；一边走生态壁垒、高性能，牢牢守住自己的基本盘。没有谁对谁错，只是各自选择的战场不同而已。对于普通消费者和开发者来说，有竞争永远是好事。过去 NVIDIA 一家独大的时候，显存挤牙膏，价格居高不下，大家别无选择，也只能认了。现在 AMD 冲进来搅局，不管最后谁输谁赢，最起码能推动整个产业往前动一动，让用户有更多选择。当然，也不要过度乐观。硬件产业的竞争从来不是一锤子买卖，生态建设、驱动优化、软件适配，这些都是需要长年累月投入的慢功夫。AMD 要走的路其实还很长很长。说到这里，也该和大家说句实在话，以上只是我基于公开信息和产业数据做出的个人观察，不构成任何投资建议。产业趋势从来不是线性发展的，技术路线的选择也永远伴随着各种各样的变量。市场从来不会因为一个人的判断而改变方向。真正该负责的永远是你自己的选择和风险承受能力。不管是选购硬件还是判断产业走向，最忌讳的就是听风就是雨。看到几个对比测试就觉得天要变了，看到几篇营销文案就觉得某家公司要倒了。真实的产业远比这复杂，没有什么绝对的王者，也没有什么完美的产品。所有的选择本质上都是在权衡，在适合自己的场景里找性价比最高的那一个。回到最开始的那个问题，容量取代算力成为 AI 硬件新的评判标准。这件事正在发生，但远远还没到下定论的时候。AMD 用极致的容量性价比，在看似铜墙铁壁的市场里撕开了一道口子。但这道口子能不能扩大，能不能真正改变整个产业的格局，还要看后续的生态建设和产品迭代。NVIDIA 看似被动挨打，但积累了10几年的技术护城河，也不是那么容易就能跨过去的。未来1-2年会是这场技术转型最关键的时间窗口。有人会站对方向，吃到红利，也有人会抱着旧经验，被时代慢慢甩在后面。如果你有不同的看法，也可以在评论区留下你的判断。人类的分歧往往比冰冷的参数本身更早暴露产业真正的走向。